我是小叮当的妈妈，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生活小妙招，就昨天我同事推荐我使用的，然后我真的感觉到有用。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不是这个春节重感冒嘛，都得肺炎了，就是上呼吸道这里有比较严重咳嗽，然后声音都沙哑，所以呢还是非常严重的。然后我昨天不是第一天上班嘛，上班的时候我同事看到我的现状，跟我在年前的时候对比了一下，好像还是非常严重，他觉得我这个声音啊、咳嗽啊等等啊，还是挺严重的，所以他就推荐了我，就是他在春节期间他妈妈给他做的，就是这个脐橙，就赣南脐橙。然后他的意思就是把这个橙子拿来蒸一下，然后呢，这个橙子呢，你先把它这个头、这个屁股这里削掉，就是削掉一点点，削完之后呢，上面这个地方不是露白了吗？有肉出来了，就果肉出来了。这个上面撒上一层盐，然后呢，放到那个蒸屉上面去蒸，蒸好之后，然后等它放凉一下，放凉一点，然后把这个果皮撕掉，就果皮是不吃的，然后把里面的果肉就这么吃掉，然后这里就会有很大的改变。我昨天只是抱着侥幸的心理，就是抱着试试看的心态吧，然后我就试了一个，结果好像确实挺明显的，至少这个地方喉咙这里就感觉本来是有点卡住的感觉，然后后来就畅通了一些，然后咳嗽呢，感觉也没那么咳了，反正至少我同事说我今天上班跟昨天比的话，咳嗽就少了很多，所以这个还真的挺好用的。如果现在大家还在感冒中啊，或者重感冒的，以及咳嗽很严重的人，可以试试看。他吃了2个，他变好了。然后我昨天是吃了1个，我今天准备再试1个。我家里面还有1个，所以我总共有3个。我准备把这几个都吃完。所以大家有这种类似情况的，也可以去试试看，看看效果。反正这个属于土方子，应该也没有什么大的影响，就当吃个水果呗。然后也希望大家不要感冒，千万不要感冒，因为一旦感冒真的很严重。我已经大半个月了，还是这样子，就是还没有完全断干净，也希望可以尽快完全的好起来吧。好了，我今天分享先到这里，拜拜！喜欢我记得点赞、关注、转发哟。